江山如此多娇，因无数英雄竞折腰。人间如此繁华，邀九天神灵起扶手。乾坤大地，风物长宜放眼量。纵横万里，八荒六合凭生意。锦绣中国。武汉的城市活力，用一句通俗的话解释，便是每天不一样。每天不一样，这种生生不息的变化，磨砺出武汉人的处变不惊的胸怀。他们热情善良，豪爽豁达，重信守义，坚韧执着。自古传说的大禹治水、伯牙摔秦、木兰从军，无不源远流长地印证着武汉人的优秀品格。新时代的传奇不断涌现，那位替车祸中丧生的哥哥还债的信义兄弟孙东林，对天哭喊着哥哥时，也把司马迁楚人仲然诺的断语从史记的竹简上哭回到今天的大爱人间。当然诺面对法网夺冠赛的中国国旗时，便杀出李娜的凛然之风，每次发力便有一声断喝。这位武汉姑娘向世界喊出的，不正是敢为人先、追求卓越的强烈心声？如今恰逢武汉成为中国中部崛起的龙头城市时，盘龙城势必带着3500年的武汉记忆腾空而起，一飞冲天。而从知音的故乡出发，一曲古琴曲《流水》搭乘着美国探索者一号飞行器遨游苍穹，召唤着八方的朋友，中国的、世界的乃至天外的知音。